有的梦，我开着干嘛？呀，爹，跟着知道糖了吗？我要多打个折啊！我都打个身头，那都3點，我一定用菜去搞到打個呢，搞好。當住咗有啲個人知道糖一點嘛，我要多打個身頭，那3點去搞呢，只不過在路上老了呢，只不過你知道太了的。寂寞了呢，家。快手，看见每一种生活。cô gái thường có muốn kể chụp á. Nhớ về ta trông, ta bảo hải tiệt, uống liều tê, ta chỉ sẵn gió là bốc ai bún bùa, chờ lắm bùa. Ôm mỏ chài, ôm mỏ, ôm su, ta bảo hải tiệt ở đây cả sư, cần đã cho trời lên. Chùa cho tên là cái bỏ鱼呀，只用来了对呀，哎，因为的，我那在家内里走，这只不该不我，这让不，我那啦啦给多爱的甜的，我那，这个都是在屋里了个。快手，看见每一种生活。有点没弄只更新的，你就在起啊，你有什么的idea？太想你们啦，知不知道？哈哈哈！是因为，哎呀，不说这些话了。反正呢，就是我的粉丝他们叫我说普通话给你们听，今天我终于说普通话给你们听啦，怎么样？高兴了吧？啊，快手，看见每一种生活。快手，看见每一种生活。呀，爹，钱有男朋友吗？我一直挣钱，你就该其他行了哦。在爹个农场帮你家了，我一直光告诉他，钱嘛专门钱的这个行完了。因为爹在行完里边头呢，头你姥姥哎。你在发镜头哦，个真诚，因为快手，看见每一种生活。Hello， 你们觉得我今天怎么样？是不是感觉特别漂亮啊？有没有觉得？有没有觉得我的口红好看了很多？有没有觉得？我的头看见没？戴了一个新的花花，还有我的耳环。是粉丝说没有看见过我戴任何的首饰，所以呢，今天我特地来给你们戴一下口述证。漂亮吧？如果漂亮的话，你们就多看2眼，也不会有事的。快手，看见每一种生活。